你这无人机到底多少钱呢？老板，你干嘛的？啊？你干嘛的？你干嘛找我？我问你这无人机到底多少钱？3美元。几倍？3美元。再说一遍。本来是3美元。就来是3美元啊！啊！来来来，你自己看多少钱？来。你拿我手机干啥？解锁，解锁，拿你手机干嘛？啊？啊？多少钱？2500啊！你咋能舍得的呢？你跟我讲，你用几百块钱买的呀？是几百呀？几个几百？你是一天到晚嘴里没有实话是吗？我意思几百块钱，你要买个小孩玩也行。弄半天花2000多块钱买一个无人机回来，买回来吃啊？赶紧给我这退了，听到没？我跟你讲话呢。呀，看个美女，你还怪滋润呢，好看吧？大长腿漂亮吧？啊，漂亮吗？漂亮吗？我是研究人家视频，研究人家视频嘛。我现在不管你研究啥，给我这个退了。怎么退的？怎么不能退？这是买旧的。买旧的，买旧的，花2000多块钱买个旧的，你脑袋有坑吧？你就不知道这东西有多少钱，这值多少钱？我不知道，我这都便宜的了，你正常你都得8000-9000块钱。咱玩不起，咱不玩。那你我问你，我说我买一个给小孩玩，就买了。你告诉我说几百块钱我才同意买的，你要说2500我能同意你买吗？听到我讲话没？啊啊，看看看看看，坐这坐好。我想问一下大家啊，就这东西把咱那点干要7000块钱？2000亏你是不是？就2000多块钱，这东西能值2000多块钱吗？啊，有没有懂的？这到底多少钱？你买这俩都是屎还咋的？买个小孩玩嘛。生活可过了，过不过了？你不要每次这送开啊！每次都贪的这个又可吃了可过了。你现在哭多少钱？告诉我。那就天天就吃饭吃撑。那不吃撑能饿着？那不得有精神余粮吗？精神余粮买无人机来我刷是吗？你不知道他能吃饱不？那关键现在也不饿。晚上别吃啊。往后10天你别给我吃饭，赶紧给我退了。不能退了，不能退了。你怎么不能退了啊？你跟哪买的？网上啊。网上买为什么不能退？因为你买就买，你骗我个摸的呢。谁骗你了？我买不告你讲了吗？ 你告诉我多少钱啊？3600啊。现在买了多少钱？讲话啊，讲什么话？你现在买多少钱？你为什么不告讲啊？你还没问呢。还得我问了啊？还得我问了。天天店又不挣钱，花钱大手大脚的，什么你还知道什么叫开源节流，懂不懂？那平时这几十年买这一个飞机嘛？几十年买一个飞机，管都管不到，控制都控不来，控制都不来控制，你飞飞飞，让他带你飞。又不是我问的，你这买给你儿吧？我们家儿不需要，还买给你儿管呢？问问他了。你去哪儿了？赶紧给我退了。不能退，那说多少遍了？为啥不能退？二手网。你是要气死我还咋的？滚！烦死了，一天到晚的。